有好多朋友仔问我启德嘅低座好唔好住呢样嘢，我就冇乜意见嘅，因为我比较中意住啲高座嘅物业，因为高层嘅单位嘅景观比较开扬，同埋采光会比较好啲。低座就个私隐度、采光度会差少少。我都曾经听过某啲朋友仔形容发展商嘅包装手法，包装成为一个几有特色、几罕有，最终卖出一个靓价。有时候你都唔可以唔写个服。事实上发展商起出这些低座的单位有一定的稀罕性，它是比较低密度，每一座的住户不多，还有如果一个大家族其实可以整栋买入来当别墅，而且发展商都很细心将大部分的低座往自己的内园，相对来讲景观上会丰富少少，而且低座的某些特色单位例如莲花园、或者是莲天台那些是相当有特色。低座的分层单位我个人就倾向买回高座的，我们现在看这间就是低座596尺的三房，我们现在看这间就是低座596尺的三，低座那边就最主要缩回了入面，所以它相对来说整个环境就比较幽静，低座的特色单位会比较多，相对来说你想住得特别一点，这里是更多的选择，而且低座的户数就会少了，变相来说你拿到名次的机会会更加大，不论是住高座还是低座，其实咸鱼白菜各有所爱，适合自己的才是最重要的。如果给你选低座还是高座，你会怎么选？欢迎留言告诉我，拜拜。